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No， 今天要和大家讲一个死了又死，一直死，拼命死，不知道为了什么又死，走又死，不走又死，玩下又死，总之一直死的游戏。没错，那就是人亡了。今天为大家带来的就是人亡里所需要注意的五件事情。第一，专注于你的武器。人亡中主要的武器有分为五种，分别是刀、双刀、枪、斧以及锁链。在交接任务之后，你会被要求选择一种武器。在你做出选择之后，游戏会给你应对的属性加点奖励，以让你更好的使用你所选择的武器。当然，你不一定需要一直守着你一开始的武器而选择不变，随机升级，你可以有更多来分配的属性点数。所有的武器都会有应对特定的属性，每一项属性越高，你使用该武器时能发挥的威力就会越大。所以如果你打算改变武器的话，也记得多增加该武器的属性啦。但是最好专注于一两种武器上，这样不会让你加点太过于分散。不过即使加点加错了也不用担心，因为你可以在商人那边购买洗点的药。再来的就是时刻注意你的精力。精力在人亡中是最重要的东西，因为你的几乎每一个动作都是消耗精力的，包括攻击、奔跑、闪避还有防卫。如果你的精力耗尽时被敌人击中的话，你会陷入喘气的状态，这个时候你不能够做任何的动作，敌人就有可能借此机会一刀的搞定你。所以你在战斗的时候一定要时刻的注意自己的精力，千万不要太过贪刀。不过精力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说你也可以利用的，当敌人的精力耗尽时，就是你的机会上去补他一刀，这样就可以造成很大的伤害力。再来的就是落命的谨慎。在人亡中落命是不可怕，但是落命时没有守护灵就是很可怕的。在游戏中的精华是可以在拜神时提升你角色的等级的，精华能够储值在你身上的守护灵上。如果你死亡时身上有守护灵的话，精华就会随着守护灵存放在你死亡的地方，之后你还可以回去取回。如果你死亡的时候没有守护灵，虽然之后守护灵会直接回到你身上，但是你之前所获得的精华还有守护灵上的精华都会随着消失，所以要注意咯。先升级那些技能是在武器上是通用的，比如禅心、天地人以及后续的技能，这样对你的战斗是大有帮助的。最后的是武器装备不是生而平等的，在人亡中你能够有机会捡到各种各样的武器还有装备。你需要知道的是，你尽量装备上更稀有的装备，因为他们都附带很多特效的武器还有装备的颜色，会应对这特殊的效果数量，分别的就是白色一个、黄色两个、蓝色三个还有紫色是四个的。另外一把武器你使用的越多，它的爱用度就越高，爱用度能够提升武器的威力。你可以通过磨刀石来快速提升你装备在身上所有的武器的爱用度。另外你也需要记得，在合魂之后武器的爱用度会被重置的。OK 啦，今天要分享人亡所需要知道的五件事情已经分享完毕啦。喜欢我这个影片的话，就请给一个 like 我，还有帮我分享出去。想知道更多关于人亡的 tips 还有攻略的话，就请订阅我啦。这样子我们下一个影片再见啦，拜拜。